建华还不是老干部时，也是一枚妥妥小鲜肉。他早年曾在垦丁拍摄过一本清新风写真集，名叫 Fresh Look， 里面的照片名副其实，很新鲜，很诱惑，一双电眼超迷人。这张写真出版于2003年，全程在垦丁拍摄。那时华哥24岁，出道才一年，也正是《海豚湾恋人》正热播的时候。那时候的霍建华刚刚崭露头角，和所有的偶像剧男主角一样，霍建华顺势推出了这张阳光偶像写真。牛郎织女不相忘，天堂再美美不过你心房，银河也宽不过你胸膛，把你紧紧绑进我的未来。据悉，霍建华由于三观极正，勤俭节约，爱说教，生活又简单低调，常被称为老干部。近几年由于主演《花千骨》《女医明妃传》等电视剧，捕获了不少粉丝的心。虽然华哥现在也很帅，但回过头看，这时的华哥那么年轻，那么帅，满脸的胶原蛋白，嫩得能掐出水呀！先来感受一下近距离杀很大的白豆腐。爱你的情话不说话，手牵着手和你海角天涯，天塌下来不管他。